我是一个2024年东马漂移总冠军。平时开车我最擅长的事情就是油门踩到底，轮胎冒烟，车尾横着走。但是今天我要完成一个人生中非常荒谬的挑战，开着一台 BYD Atto 32天1夜跑500公里，而且最重要的是只能充一次电。从阿拉达马沙拉的 BYD 总部一路开去关丹的 Mangla Estate Bontic Resort， 3个人一台车500公里不能充电。这一刻我突然发现我的漂移技术好像完全派不上用场。以前比赛是想办法让车跑得快，这一次是想办法让车不要用电。冷气要不要开？要。油门敢不敢踩？不敢。下坡看到前面的车不是超车，是心里默念你可以慢一点，安全第一。但最离谱的是，我们这3个人最后竟然真的靠这一套不知道算不算科学的省电方式拿下了这次 BYD One Charge Challenge 的冠军。所以今天就让一个漂移总冠军告诉你，一个平时爱烧轮胎的人到底是怎么突然变成省电冠军的。我相信啊，我们的车队啊，有这个 Aaron， 还有我们的 Aaron， 哈 ，easy。这次是我第一次去到关丹东海岸，东海岸呢就是那个 map 哦，东边没有去过的地方。听讲那一边的 highway 哦是非常的漂亮，也是非常的直的。让我们体验哦，用电车啊，一个 charge 啊，去到关丹，哈哈哈哈哈！来到温德甲，这里的感觉哦，有一点点像梅里，又有一点像槟城。为什么像槟城呢？你看它的壁画又很漂亮。建筑又很古代，这个马路也没有什么车，这样子好像是我们买的。然后我们的车呢，其实剩下76% 的电量，消耗太多了，因为它踩太大油。它不太会控制电车，我们降多了就会了。是。哇！哦，里面没有东西的，这些都是decor 装饰。然后装饰的同时，它这边又放 Star Wars、Doctor Strange。看你驾车，你觉得怎样？很舒服啊，舒服，比之前的不同了。之前的会比较晃，左右晃。现在提升以前是4 link 嘛，这是5 link 了，多一个 link 了。OK， 所以它的车身的它的那个它的避震器的调教都比较 refine 了 ，spin rate 加高了。以后有钱 ，OK， 前面的 anchor kit 叫人家定做一下，这样那大概是这样吗？这样凹多一点 ，OK， 凹多一点了之后，在 ECU 那边可能刷一下程序，然后再加一个 hydraulic e-brake， 这车可以买。Pasta， 所以 BlueTech 的就是日本EK 日本版。OK， 吃饱了过后，我们现在要 on the way 去到关丹。很棒。现在轮到我驾了，刚才就睡得很饱很香，很痛苦因为我们不能驾太快，因为是电车。如果加电的话，我们就落塞，我们就没有面子。以为是你那队要插电了，呸！那里可以允许这样的事情发生？经过了不知道几个小时省电折磨，我们终于抵达关丹的 Mangla Estate Bontic Resort。刚刚还在车里面计算现在剩多少%，用了多少电，结果一下车，我整个人直接安静了，因为这里不是普通的酒店，这里根本就是把酒店盖进森林里面。四周都是绿色，有湖有树有鸟叫声，甚至连空气都感觉比刚才的 Atto 3还要安静。没有城市的车声，没有喇叭声，没有引擎声，只有鸟在叫，风吹过树叶。这一刻，我突然明白，我们这次来这里可能不是为了挑战500公里，而是 BYD 很怕我们一路开车开到精神崩溃，所以先把我们丢进森林里面治疗一下。哇，真的是太豪华了！我喜欢这样的风格你看。
双人床，走过来有个客厅，这边就是厕所。厕所，哇，这个采用大自然的光，给你大便，你可以看外面 ，OK， 外面可以跟你打招呼。朋友要看你冲凉呢，跳上来这个墙壁就可以了。哦，这样看进来啊，然后外面竟然有个小小的游泳池呢。对，木屐风，我最喜欢木屐风了。这边还有2个糕点，可以吃的。谢谢 BYD。这个度假村的名字很特别，它叫做 Manggala Estate。Manggala Estate。其实这次是有2款车了哈，刚才前面都有看到，是有 Sea Lion 6跟 Ado 3。那其实啊，这个 Ado 3好像改了后轮之后，我就没有再试驾过了啦。但是我们要 double confirm 一下，看一下它下面有没有light up。它的电箱直接就在后面，哎呦，看不大清楚哎，可能影片中你们会看到有light up啦。后轮驱动 is the best 啊。这边有一辆 GR Yaris， 不懂是这边做工的还是所谓工作人员的啦。最近蛮多网红都入手了，我是觉得现在入手是蛮值得的，因为哦，现在 GR Yaris 车价哦其实也不贵，新车虽然是3缸啦，3缸这一点我就觉得有一点输了。我还没有 review 过 GR Yaris， 有谁的 GR Yaris 可以借我 review 一下 ？GR Yaris 呢，其实落价可能140、150就可以找到1辆了。啊，是真的很值得，因为你想象一下，这个车以前要卖这30多万的嘞，4轮驱动新车，你要玩它也没有这样容易坏呀，真的很值得入手。还在粘着的 ，OK， 17% 哦 ，OK， 下山哦，等下会也是蛮多下山的，所以我们下山见真章。到底这个电车下山，从云顶的半山下到去能够 charge 回多少的电量？讲真的，我很久没有来云顶了，应该有一个月半还是2个月没有来云顶了吧？虽然 OK， 我住在西马了，但是我虽然我移民来到西马了，已经3个月了，但是你什么3个月？不是3年，我讲错话，哎，我颠倒。你叫我上来云顶，我很懒惰哎，不我做什么啊？吃好午餐了。现在我们要赶回去阿拉达曼沙啦，现在还是17%， Let's go！ 现在我们的 regen 就set到最高，回冲最高嘞。其实如果跑平路的话啦，你一放油门哦，哇，你会感觉到整个车 brake 得很厉害。所以这个回冲，平常我们就是放 normal 的啦，就没有回冲这么厉害。平常我们驾车体验也比较好。所以现在下山的路段很多，我们就要放回冲高。下到云顶下面的 Guardhouse， 18%， 109公里啊，其实也没有加多少。现在就直接就下到卡拉 Highway， 下到云顶山脚啊！你看啊，还有斜坡可以冲到19%， 113公里。然后你知道吗？可以 feel 到现在还是下坡的。那个公北的坡啊，那一边应该还会再差多几个吧？
OK， 要定啊，要定啊，不定啊，怎么样？是哦，因为你看这边哇，还是斜坡，很多斜坡。所以我们现在回到去阿拉达曼沙拉总部哦，34公里，可以啦，够了，终于安静了。呀，刚刚还在想可以不可以哦17% 变20%，里数是118，所以是差了3%。OK， 34分钟，34公里。Later， 我们回到了阿拉达曼沙拉总部了啊，还有剩下15%， 89公里的里数。耶，不用坐车了。所以我们这次真的是一次 one charge 啊，跑到关丹，然后再跑回来。重点是我们3点半到，3点半啊，准时啊、哦。这个挑战确实是很难，但是呢，我们3个臭皮匠胜过一个诸葛亮。3个臭皮匠，1个叫阿亮啊，所以呢，我觉得蛮好玩的，蛮有挑战的。其实一个电车不需要叫到像我们这样省啦，平常当平常车开是 OK 的。再回去。耶！哎呦！啊哈！3点半，耶！我看你最后的是不是？又迟到是不是？2天1夜500公里，最后我们还是在限定的时间内成功回到了 BYD 总部。那一刻，我突然觉得人生其实跟开电动车很像，有时候你不需要跑得最快，你只需要知道什么时候该踩，什么时候该放。人生也一样，不是每一次跑在最前面的人就会赢，有时候真正重要的是准时，因为你永远不知道你的对手什么时候会迟到。所以经过2天1夜的努力，我们3个人靠着省电规划配合以及非常精准的时间管理，最后拿下了 BYD AutoTree 组别冠军。听起来是不是很励志？其实没有。因为我们拿到总冠军，主要不是因为我们有多会省电，也不是因为我们开得多漂亮，而是别人迟到被罚时间，而我们找到了。所以我终于明白人生一个大道理，有时候成功不一定需要你有多厉害，你只需要别人迟到的时候你刚好准时，这就是人生，也是我们这次冠军的真正来源。